谢谢哥，哇，烤大菜猪啊！谢谢舅，你们修车我来弄。来吃饭啦！啊，来了！哇，这个大菜猪肯定好吃。用舅了，先吃。来，你们多吃点啊！谢谢你舅了，今天多亏了你。今天活又没干完。哎呀，没事，明天好好干活就行了。真好吃，以后再来。你放心，我们还会再来的。